浓浓大火布满整间房屋，黑烟浓雾不断窜上天际。邻居发现隔壁失火了，看到这场景简直吓坏了。快一点，快一点叫消防车，快一点！消防，里面有没有人呐？里面有五个小朋友嘞，有小朋友吗？有没有拿出来呀，小朋友？实在太危急，毕竟这间屋子里住着一家七口。昨天晚上9点多，嘉义太保麻寮里民生路一处平房起火，邻居发现后赶快报警。然后洗到一半，突然间电灯闪闪闪，然后之后就停电。停电之后，我就想说打开阳台看，然后就看到外面整个都烟，然后就是火光，然后想说怎么会这样，然后一听到蹦蹦蹦，一直蹦蹦，一直不停的蹦蹦蹦。消防立刻出动17辆车、38人前往现场，布水线扑灭火势抢救。一家七口的爸爸带着3名女儿逃出，自行脱困。幸好爸爸意识清楚，但因为有烧烫伤，紧急送医救治。3名女儿则事先带回派出所紧急收容。消防进入搜索后，救出5岁的儿子，当场没了呼吸、心跳，送医后宣告不治。而凌晨1点多时，要将妈妈的遗体移出，过没多久，在卧房内发现另一名儿子被屋瓦压住，两人不幸命丧火海。而详细的起火原因还有待调查厘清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